男人用放大镜查看照片，却突然发现结婚照里的秘密。妻子的两根手指竟然比划着十字架的手势，这个手势代表妻子祈求上帝原谅自己，也就意味着他们的结婚誓言是完全虚假的。第二天，男人并没有质问妻子，他想知道这个与自己生活多年的女人到底在隐藏着什么。等待妻子出门的那一刻，他尝试着说了一句 妻子不仅没有生气，反而给了他一个非常温馨的笑容，便上班去了。看着妻子一反常态的举动，楚门赶紧推上自行车，悄悄地跟了上去。他来到妻子工作的医院，刚刚进门就被一位陌生人给拦了下来。无奈之下，楚门只好让他给妻子带个话 ：“Can you pass along a message? I'll try. Can you tell her I had to go to Fiji, and then I'll call her when I get there. When you get to Fiji, you got it. Fine, I will. I'll tell her. 楚门表面上准备离开。 实际却是转身跟在那位护士身后，然而下一秒，一群坐着轮椅的病人就朝着楚门撞了过来，却被他轻松躲过。紧接着又是一位推着架子的医护人员，无论楚门选择哪个方向，他都会左摇右摆的上前阻止。楚门只好将小设推向一旁，好不容易甩开众人，他终于来到了妻子所说的那个手术室，而眼前看到的一幕却让他大吃一惊：主治医生居然面对着一条完好无损的大腿。他刚想下刀，床上的病人却突然惊醒。 楚门不可思议地看着这拙劣的表演，殊不知他发现的仅仅是这个世界的冰山一角。事实上，楚门出生在一个巨大的摄影棚之中，这里有着数十万台微型摄像机，全天24小时直播记录着他的生活。全球上百亿人看着他慢慢长大。楚门的一举一动都被实时直播，在观众面前的他毫无隐私可言。这场长达30年从不间断的直播，名字叫做《楚门秀》，而他生活的小镇叫做桃源岛。小镇上的居民除了楚门之外，其他全部都是演员。他会在不经意之间被植入各种广告，甚至包括每天一起生活的妻子。 都会无时无刻的推销着各种广告。就连楚门从小到大最好的朋友，无论何时何地来家中找他，手中一定会有一打啤酒广告。直到这天早上，楚门像平常一样开车上班，天上却突然掉下来一个东西。 楚门走上前去捡起一看，上面写着大犬座天狼星。楚门不可思议地转身望向天空，却什么都没看到。这也是他人生中第一次遇到这种无法解释的怪事。可令他万万没想到，刚刚开车上路的他，收音机里就传来一则新闻快报，说是一架飞机经过桃源岛上空的时候发生故障，导致零件脱落。而此时的楚门并没有多想，他像往常一样买了一份最爱的杂志，然后被一对双胞胎按在广告上打了招呼。楚门来到公司。 他趁同事不注意，赶紧偷偷拿起电话，询问一个名叫斐济的地址，还有一个名叫施威亚的女孩。但每次询问都一无所获，于是他拿出刚刚购买的杂志，快速地翻看着杂志上的每一位模特。他将撕下来的杂志赶紧偷偷藏在腋下。就在这时，经理突然交给他一个任务，那就是前去大海的另一边完成一单保险。楚门本想拒绝，但经理表示如果不去的话，就会有被裁员的风险。为了保证自己稳定的工作， 楚门无奈只好接下经理交代的任务，直到他买好船票准备登船的那一刻，当他看到一旁的沉船却又两腿发软的停在了原地，原来在小的时候，楚门和父亲在大海游玩时遇到暴风雨，父亲不慎跌入大海，永远的离他而去。这在楚门幼年时造成了极大的心理阴影，这也是他每次面对大海时都会选择退缩的原因。楚门独自一人坐在沙滩上怀念父亲，而这时天空突然开始下雨，奇怪的是那一片雨就只照着他一个人下。于是楚门做出了一个决定，他决定和妻子商量一起去环游世界，但妻子却以房贷和车贷为由，希望他们安稳的工作。 为了能打消楚门旅游的念头，妻子向他提出了想要的孩子的事情。此时的观众开始吐槽，为什么每次到关键时刻总是什么都看不到。Play music and you know the wind blows in and the curtains move and you don't see anything. 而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彻底颠覆了楚门的精神世界。这天，楚门像往常一样上班，一个熟悉的身影突然引起了他的注意。楚门上前一看，这居然是他去世多年的父亲。Dad. 而下一秒。 一群陌生人就将他快速掳走，他想上前阻止，却不料再次被一群突然出现的人群给拦住。楚门眼睁睁地看着父亲被拖上公交车，无论他如何呼喊，却都无济于事。回到家的楚门将路上的遭遇说给了母亲，母亲非但没有询问父亲的情况，反而一口咬定是楚门太想念父亲而导致的幻觉。这天晚上，他从自己的百宝箱中拿出来一个袋子，里面是一个女孩的红色毛衣，这让他想到了上学时期自己暗恋已久的女生施薇娅。 但他的人生早已被节目组安排了一切，在那关键时刻，他的妻子就这样和他偶遇，但楚门的心却总是牵挂着对方，而节目组却并不打算让楚门与那个并不专业的演员发生关系。直到有一天，楚门和施薇娅在图书馆相遇，楚门邀请他约会，却不料对方却爽快答应，并且要求他现在就约，不然以后就没机会。两人偷偷地穿过走廊躲开摄像。他们来到海边，楚门也是在这里献出了他的初吻。就在这时，海边突然来了一辆汽车，施薇娅神色慌张地为楚门解释他身边的一切。
they're pretending to me. Do you understand? Everybody's pretending. Lauren, I don't know. No. My name's not Lauren. It's Sylvia. My name's Sylvia. Sylvia. 还没等他说完，车上就下来一个自称施威亚父亲的人。Truman, please don't listen to him. Everything I've told you is the truth. This, it's fake. It's all for you. 他谎称施威亚有精神分裂症。临走之时，施威亚告诉楚门，一定要来斐济找自己，而那件被遗留下来的毛衣是他对楚门的唯一的思念。于是楚门做出了一个艰难的决定，他要去地球的另一边斐济去找施威亚。于是第二天早上，当楚门驾车前往码头的时候，车载收音机里竟然突然出现了片场工作人员的播报情况。楚门的一举一动都被人提前预报，这也让楚门发现了事情的不对。他仿佛知道了身边的一切都是可以安排的。楚门尝试观察周围的一切，他发现身边的行人好像总是有规律的出现在自己面前，就比如这台公交车每天准时准点会和对面的绿色轿车相遇。为了证明自己的猜想，楚门突然冲进一家从未进过的大楼。面对着突如其来的楚门，工作人员还没反应过来，楚门就已经打开电梯试图闯进去。而这时他才发现电梯里面居然是节目后台。慌乱之下，工作人员用墙板挡住了那所谓的电梯，然后工作人员以装修为由将楚门给赶了出去。于是楚门决定乘坐飞机前往斐济，但售票员却告知他最快也要一个月才有机票。无奈之下，楚门只好乘坐大巴车，但当司机看到上车的是楚门以后，他故意将汽车踩到冒烟，并且让顾客全都换成其他车辆，这让楚门更加坚信有一股力量在阻挡着自己。回到家的楚门反常的将妻子叫上了车，并让他和自己一起观看后视镜。I predict that in just a moment we will see a lady on a red bike followed by a man with flowers and a Volkswagen Beetle with a dented fender. Truman, look.Lady, flowers, and Truman, this is silly. There it is! There it is! There's a dented beetle! Yes! Don't you want to know how I did that? I'll tell you. They go around the block, they come back, they go around again. They just go round and round.面对着依旧装傻充愣的妻子，楚门表示这些人一直都在原地转圈。说完他关上汽车门锁，带着妻子准备现在就开车前往斐济。看着原本空无一人的道路上突然出现一群车辆开始拥堵，不信邪的楚门将汽车倒了回去。他们在转盘上疯狂转了80多圈，然后再次返回刚刚拥堵的路段，而现在却是空无一人。当他们来到跨海大桥，妻子知道楚门对大海充斥着恐惧，谁知楚门将妻子的双手按在方向盘上，然后闭着眼睛向前冲了过去。两人刚刚穿过大桥，空无一人的路面开始燃起熊熊烈火。楚门见状毫不犹豫地冲了过去，眼看楚门即将冲出摄影大棚，导演立即安排工作人员将道路封锁。警察冲向前来告知楚门前方核电厂辐射泄漏，必须原路返回。楚门差一点就信了这个警察。Thank you for your help. You're welcome, Truman.没想到一个陌生的警察都能轻易地叫出自己的名字，楚门知道这一定是个骗局，他不顾一切地冲进森林，希望能摆脱这个虚幻的世界，但无奈对方人数众多，最终他还是没能摆脱那命运的束缚。回到家后的楚门就像是再次回到了监狱，妻子甚至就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拿起桌子上的咖啡开始做起了广告。Why don't you let me fix you some of this new milk cocoa drink? All natural cocoa beans from the upper slopes of Mount Nicaragua, no artificial sweeteners. What the hell are you talking about? Who are you talking to?I've tasted other cocos. This is the best. 这一幕让楚门彻底抓狂，他仿佛看穿了身边的一切谎言。慌乱之下，妻子再也装不下去，他当即拿起餐刀想要保护自己。Dice me, slice me. There's so many choices. No! Do something! What'd you say? Who are you talking to? Nothing. I didn't say anything. 此刻，楚门的整个世界观开始崩塌。好在关键时刻，他最好的朋友敲开了房门。Truman.Oh, thank God! To carry on under these conditions, it's unprofessional. 导演组为了能安抚楚门的疑心，不仅让楚门的好兄弟为他开导心扉，更是安排死去20多年的父亲重新复活。当楚门和父亲再次相遇的那一刻，导演组一边让摄像组安排特写，一边将伴奏音乐逐渐加强。楚门的一家团聚也让全世界的收视率达到新的高潮。然而，就当所有人都以为楚门的生活重新回归正常的时候，而他却在全世界观众的眼皮底下突然消失。导演组看着躺在床上狂打呼噜的楚门，突然感到一丝不好的预感。
他让工作人员仔细查看房子周围所有的录像，这才发现了事情的严重性。导演立刻让楚门的好友前去家里查看情况，可床上睡的却只是一个木头娃娃，旁边还有一台早已准备好的录音机。他们还在房子的角落发现了一处秘密隧道，整个节目的主角突然消失，导演瞬间慌得关闭了那个直播了30多年从未停止的真人秀，然后命令整个小镇的工作人员手挽手进行地毯式搜索，甚至就连天上的月亮都化作探照灯帮助寻找。尽管如此，他们依旧找不到一丝楚门的踪迹。无奈之下，导演组直接下令凌晨3点升起太阳，整个桃源岛瞬间由黑夜变成了白天。最终导演在大海中央找到了楚门的身影，那个明明从小惧怕大海的楚门，现在竟然独自一人驾驶着帆船在海上航行。找到楚门的导演赶紧恢复了现场直播，这一刻全球的粉丝都无比兴奋，他们甚至下注竞猜楚门是否真的能从那里逃出去。而现在楚门的脸上早已挂满笑容，他终于摆脱了浑身的束缚，朝着自己的理想勇敢地走出那个金丝牢笼。但导演却想用现实狠狠地打楚门的脸，他命令工作人员将风浪调整到最大，妄图以这样的方式让楚门知难而退。却不曾想楚门这次为了证明自己抗争命运的决心，他已经赌上了自己的身家性命，无论面对多大的风浪依旧无法动摇楚门那颗向往自由的心。他在狂风暴雨中纵情高歌，尽管风浪一次又一次地将他的小船打翻，楚门也毫不退缩。他用缆绳将自己和帆船绑在一起，凭借着顽强的毅力，楚门努力地和他的命运做着斗争。导演看着如此顽强的楚门，最终他决定妥协。风浪过后的楚门再次将船帆升起，这也代表着他冲向自由的决心。风平浪静之后，楚门肆意地享受着那自由的阳光。没过多久，楚门的小船来到了桃源岛的边界，他愤怒地拍打着这个困了自己30多年的金丝牢笼。在这一刻，楚门终于可以得到解脱，他顺着小岛边缘终于找到了出口，顺着那一层一层的楼梯，楚门找到了新世界的大门。就在这时，总导演告诉了他世界的真相，希望在最后一刻将他挽留。You can speak. I can hear you. Who are you? I am the creator of a television show that gives hope and joy and inspiration to millions. Then who am I? You're the star. Was nothing real? You were real. That's what made you so good to watch. Listen to me, Truman. There's no more truth out there than there is in the world I created for you. Same lies. The same deceit. But in my world, you have nothing to fear. You can't leave, Truman. You belong here with me. Well, say something, goddammit. You're on television. You're live to the whole world.In case I don't see ya. Good afternoon, good evening, and good night. Yeah. 导演万万没想到，楚门明知他即将面对摄影棚外残酷的生活，他还是要坚持地向新的人生走去。纵使他即将面对同样虚假的世界，但至少楚门怀着一颗永远不向命运妥协的心，